大家好，我叫尤根达·波克拉，我的中文名字是郭伟平。关于我的家乡，今天我要介绍我的家乡 Tirupati。我的家乡的位置 Tirupati 在印度南部的 Andhra Pradesh。它是一个很有名的宗教城市。三个地下和旅游景点。第一个地下 Sri Venkateswara Temple。Sri Venkateswara Temple 很有名，它有1000多年的历史，很多人来这里拜拜。Tirupati Laddu 很有名，因为它是 Sri Venkateswara Temple 的天殿。很多人都买 Tirupati Laddu，它很甜，也很好吃。第二个地下 Talakona Waterfalls，它很漂亮，它是 Andhra Pradesh Joy 的瀑布，很多人喜欢去那里玩。第三个地下 Chandragiri Fort，它有900多年的历史，它是 Vijayanagara Empire 的重要古堡，很多人去那里看古堡后拍照。我推荐的两个活动，我推荐去 Sri Venkateswara Temple，我推荐重温 Tirupati 的有名地方，以下是 Tirupati 的有名地方。Kapil Tirtham 有 Temple 和瀑布。ISKCON Temple Tirupati 很安静也很干净。Govindaraja Swami Temple 有500多年的历史。Silatournam 是天然形成的石门。我的家乡的优点和缺点。优点：第一个优点是人很好，他们都很热情。第二个优点是食物很好吃，我很喜欢 Tirupati Laddu。缺点：第二个缺点是家里人很多。第二个缺点是天气很热。我对家乡的想法：我很喜欢我的家乡。Tirupati 很漂亮。如果你有机会去印度，我推荐你来 Tirupati。谢谢大家，拜拜。